来，严老师，虽然问题很严重啊，但是呢，我觉得日子还要过。不跟他过了。真的呀？真的不跟他过了。你跟他过吗？还，女士？不过了。虽然说曲总刚才很严厉的在批评你的先生，但是这个坎儿我认为不是过不去。这和你们20多年来的婚姻模式有关，两位都存在一个相同的类似的思维模式，就是边界的划分有问题。先说女士，你比如说，当我给弟弟钱，或者当我把我丈夫的购物卡不经过他的协商之后，给自己这边亲人花了，其实都是缺乏一定的家庭关系的边界。核心的家庭是你们的小家庭，其次才是你的大家庭。所以在这个界限上，你有一点点没有搞清位置。固然说这个男人对你的娘家、对你的母亲不够尊重，但是你也在可能自己不自知的情况下把他排除在外。所以你对于界限的这个不清晰定位，其实也是在一点一点伤了他的心。前提条件，先生，你做的不对在先啊！一个男人其实应该主动担当，勇于向前。丈母娘都搞不定，智商太差，情商太差。但是我希望你们能继续过下去的原因，是我认为你们之间其实还是有感情的。20多年没有孩子，如今还能够真的是相携那么老远来到我们这里做调解，这不是感情是什么？我不希望你们因为眼下的一些争吵或者突发的一些让人不能接受的事件，就抹杀了之前20多年的感情。我知道你有贼心没贼胆儿，你也就聊一聊，一步也不敢迈出这个家门。但你做这些事情干嘛呀？既给自己添麻烦，又给家人添堵，损人不利己。所以您这水平啊，咱就别网友了。如果有哥们儿，咱交几个好哥们儿的朋友；如果哥们儿朋友不够亲近，你不是书法老师吗？你有兴趣爱好，你投身于寄情于山水书画之间，也比你找网友强。所以以后就别聊网友了，不管是这个还是那个，有没有要出走这一出，您踏踏实实把心放在家里，把心放在兴趣爱好上，把心放在和妻子的以后晚年生活的相处上。祝你们还是能够相携到老吧，这是我的祝福，谢谢。好，谢谢严老师。来，涂老师。感情当然是有感情的了，我对这椅子也有感情啊，但并不代表我回了家我还会想着他。我认为其实这个男人是不太爱你的，他可以不叫妈。你曾经对我说过，哎，你是我手心里面的宝。那有了大宝之后，你就说我是大宝，他是小宝。有了小宝之后，我还是大宝，大宝变成二宝。二宝就变成小宝了，我们家3个宝，你说都是你最爱的，但是我没有看到这个爱体现在哪里。我觉得从大宝变成了宝，也是有个宝叫保姆。我觉得不是真的，你这个大宝应该自我磨砺，让这个宝贝自己更加垂成独木。那个他对你怎么样？咱不说大宝和二宝那点事儿。以前好，现在不好。我举一个最近的一个例子吧。今年的国庆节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13周年。那时候他出差了，到国外去了。当天早上我是很兴奋的，我就写了一首诗，虽然说写的不怎么好，但是灵感直接涌到我这边来了，我就一下促成了这首诗。当时我把这首诗还发朋友圈，还配了几个我们之前的图片，每一个国庆纪念日的图片。然后我们在外面确实是好忙的。所以我觉得你也多谅解，然后多宽容。我觉得很伤心，一直伤心到现在，现在心还痛着呢。哦，你认为这是自己？您不爱他，女士你也一样啊，你从头到尾就没有喜欢过他，你不过是觉得这样的状况来一个人，虽然不给钱，虽然有滑头，还算听话，还算能让你颐指气使，在家里很舒服，儿子儿媳妇儿也不会去看这个叔叔的脸色。你们都很舒服呀，想骂骂一顿，想理理一下，不理拉倒。那这是正常的情感吗？你这样搭帮过日子能过得久吗？不喜欢是没有办法长期相处的。如果你真的对他有感情，你见过他的女儿吗？你去过他们家吗？你去打动过他的女儿，让他接纳你这个阿姨吗？你压根儿没想过这些，你就不是一个要和他成家的样儿。无非是见到你孙子小，儿子儿媳离不开，
所以你跟他搭帮过日子，所以你也没有特别努力去维护这段感情，你也是在这个阶段就这样凑合过了，所以才为什么3年多了，两人从来没提过结婚的事儿，混一天是一天，混不下去就拉倒，这就是你们的状态，无非是3年多了在一起，没办法给自己一个交代，没办法给对方一个交代，没办法给朋友一个交代，所以来这儿希望我们给你们一个交代，说你们散了吧，这样好，大家脸上都有面儿，我们散了，是老师说的，何必呢？虽然说我们是到了这个年龄成家，我们是不是也应该对自己负责任，对另一半负责任，去好好找一个适合自己的伴侣？不相爱何必在一起呢？你们自己慎重考虑吧，好吗？希望你们以后随着年华逝去，人也越来越老，真的能把日子过好，能够有真正的安全感和属于自己的家。祝福你们，谢谢。好，谢谢严老师，谢谢。你实在不行就去打针吧。结果他干了一件更离谱的事儿，我觉得所有的女生都不能容忍。他竟然跟别的女生聊天，然后把那个聊天记录发朋友圈了。聊天记录写的是，他说我感冒了，好难受呀。女孩就说是，那你女朋友呢？他说我女朋友忙着呢，不管我。然后那女孩就说，哎，那你吃什么呀？你喝什么呀？要不要我给你送点呀？要不要给你买点药呀？那你不理我，你发朋友圈是什么意思？我那就明显给你提个醒。你那不叫提醒，你那是向我炫耀，你告诉我，就除了我之外，还有别的女生关心你。那你好歹问我一句啊！你知道我当时心真的特别凉。还有我突然想起来，对吧？上次就跟你爸妈一块去旅游那个事儿，对吧？你说那怪我不怪？我跟你说，你不说这事儿还罢了，你让大家评下里。我们说好一块出去旅游，带上我爸妈，加上他，我们4个人一起，让他订了飞机票，结果他就可离谱了，你知道吗？他就订了飞机票，订的我俩是一个航班，我爸跟我妈是一个航班。第2天去换登机牌的时候才发现。那请问一下，你是什么意思？你如果不想跟他们一块儿，你直接告诉我就行了，我就不会让他们跟我们一起了。但是你这样做，你觉得合适吗？你让我咋想，让我父母咋想呢？那根本就不怪我，都说了对不对？我让你把你爸妈的身份证信息给我，你给了吗？从早上墨迹到晚上给我，那完了之后航班没票了，怪我只能订下一趟了。没有票了，你可以告诉我，但是你昨天晚上没说，你是第2天早上换登机牌的时候去了才发现的，这就证明是你的问题，是你不靠谱。我说你是你平时做事儿的时候有问题。我告诉你，咱们还能去吗？我所有都安排好了，你爸妈包括当地的旅游团我都包了呀。你说我当时怎么跟你说？然后咱全部不去了，全部取消。还有上次在你家对吧？我当着你家所有亲戚的面，还有你爸妈在，他劝我喝酒，我喝不了酒，我都说了，当时你知道有多尴尬对吧？我劝你喝酒是为什么呀？我当时不是想着，家里亲戚在呀，然后你跟他们喝酒，就话会比较多一点，然后就会消除一下紧张感，就是为了咱俩好嘛。那我也没见过谁家女朋友劝自己男朋友喝酒的呀，我都喝不了，你又不是不知道，而且当时你家人全在。那你最后不是也没喝吗？你没喝之后我也没说啥，然后你就跟我吵吵，晚上回去了还给我发短信说要跟我分手。你说这是不是跟个女人一样啊？天天动不动就拿分手做威胁。那这个事儿，那我不扯这事儿对吧？后来我给你道歉没有对吧？我说出来吃饭，我给你发消息了没有？他连回我的意思都没有。你一个男生本来想出来给你道个歉的对吧？而且咱们分手我都说了好多次，你不知道那是闹着玩的呀。一对情侣，那个男孩子把女孩子惹生气了，然后道歉说分手，让出去吃饭对吧？可是他就光给你说个，哎，今天下午咱俩出来吃个饭吧，就没有了，没有下文了。你觉得哪个女生会去？我也生气呀，我也是个人呀。那你好歹问我一句啊，在哪儿几点啥对吧？你连回我的意思都没有。我不问你，你也不说了，对吧？唉，你都不理我，我干嘛理你？对，我不理你，你就不理我，结果你就可以去理别的女孩。那你好歹给我说两句好话呀。哦，对，然后你就理别的女孩，然后他就给别的女生发消息，又诉苦，什么聊天，什么又发到朋友圈，然后人家那女孩还来一句，哎呀，你不要难过了，祝你分手快乐，怎么样？别的女人讨教一下经验，我好知道怎么哄你呀。你跟别的女人讨教哄自己女朋友的经验干嘛呀？这换言之就是借着讨教经验的空档，顺便疗个伤，然后再向有可能发展某种关系的女生宣布一下，我的感情出状况了，可以有新人出现了，就是套路嘛。所以你站在这个台上了，
已经在这里，你是希望来解决问题的，你是希望奔着你们两个人重修于好的，那就请你说实话，坦诚一些，做错了就是做错了，不甘寂寞就是不甘寂寞了，好好认个错。女人呀，在一段恋情当中，其实说的一点不夸张，就是福尔摩斯。男生稍微的一个举动的变化，不夸张的说，甚至你微信表情包多增加了一个表情，我都会想，这个表情是只有女孩子会发的，谁发给你的？所以在女人的心中，她只有愿不愿意去看，愿不愿意去承认，愿不愿意去面对，而没有捉不住的鬼。所以如果你耍这样的小聪明的话，在女人面前啊，我讨教经验，我劝你还是以后就这样吧，因为真的瞒不住。如果你真心实意在谈这段恋爱，就请好好的爱一个人。如果你不能的话，那就请你大大方方的说出来，好好的说再见就好了。然后另外还想说女生一点，也是说给广大女性朋友听的，有很多的男生啊，一开始的无微不至的照顾都是出于荷尔蒙的作祟。长期以往，你想让他保持一个频率去一直这样的关心你照顾你，那是不可能的。我们不抱那样的幻想和奢望。女孩有的时候不矫情不做作，自己能处理的事情自己独立的完成，不那么去依赖他，不觉得他那么重要，他也就不把自己太当回事儿了。明白了吗？所以我是觉得你们两个人如果要是真的想要好好在一起，请坦诚。如果还心里想有小九九在的话，那就这样吧，何必呢？对吧？好，祝你们各自幸福，谢谢。欢迎两位啊，心里特别不理解是吧？是的。怎么就这么对我是吧？我还不理解他呢。不理解他什么呀？因为之前就是他是一个网瘾少年，喜欢打游戏、看动漫，是他遇到了我以后，就相当于我拯救了他的世界，你知道吗？是，怎样？而且我们的爱情很甜蜜，但是现在就变成，因为我要出国深造1年，他就怎么样都不让我走。就想尽办法的来折腾我、折磨我，但是我心里觉得这可能就是我对他的亏欠，我1年陪伴不了他，我就应该这个样子去做。但是后来我觉得很疲惫。对，所以不着急嘛，咱们把事儿从头开始说嘛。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我们是朋友介绍认识的。啊，他不是个网瘾少年，朋友怎么介绍一个网瘾少年给你认识呢？就是有一次聚会，然后朋友就把他叫出来一起玩。他一般很少一起玩，可能就是特别的缘分，但时候就叫出来一起玩。当时我根本就没注意到他，然后他就一直盯着我看。后来他就悄悄地问他朋友要我的微信，就疯狂地追求我。我刚开始没有答应，但是后来我们就通过聊天，然后我发现他是一个心思很单纯的人。他是我见过的男孩子，因为我的职业，我见的男孩子很多。不是，你是什么职业？我是平面模特，见的男孩子很多。然后他是那里面很帅。但是不花心，真的不花心，他的心思特别单纯，所以就这一点就特别的打动我。后来呢，你就好了是吧？对，我们就好上了。好上之后呢？好上了以后，我就跟他说我要出国深造。好上了就要说要出国深造啊？不是，在一起1年多了以后。这1年多怎么样啊？1年多我们都过得很快乐，就是刚开始他就因为家里开酒楼，他就想做什么就做什么。那个时候他的爱好是什么呢？他就喜欢打游戏，玩点动漫，然后家里人也不管他。但是对于我来说，我很早就出来就是工作了，我就看不下，我就希望通过我去改变他。改变了吗？这1年？改变了，他就开始